热带低压加西南气流，大雨、强风等4特报齐发。端午节受到热带低气压、外围环流及西南气流双重影响，天气不稳定。中央气象局凌晨针对高雄等7县市发布大雨特报，上午9点17分又发布热带性低气压特报，9点半则针对新北等19县市发布强风特报，11点10分发布浓雾特报。同时，大雨、强风、热带性低气压和浓雾4特报齐发。其实南部地区算是全台湾天气最不稳定的区域之一啦。另外一个大概就是台东了。我们目前的预估的话，是不排除有局部大雨甚至豪雨发生的可能性。气象局表示，今天嘉义以南、澎湖及台东地区有局部大雨发生几率，而位于东沙岛海域热带低气压不排除有增强为台风可能，未来将朝福建沿海或台湾海峡南端移动。气象局也预测，周3起雨势将逐日减缓。